唯一的出路。好，那我要跟各位介绍的是说，我来自己来。那想要跟各位谈的就是说，当然刚刚其实王老师也有介绍说台湾的有一些的现况。那我先跟各位谈一下我们的困境了哈。这个是我整理的，就是我们台湾的能源的一些指标跟全球的比较啊，我们的每人每年用的二氧化碳是排放是11公吨，而且没有要减少的迹象啊。那我们的人口是这样子嘛哈，我们 total 的用耗能是这么多，有一项很有意思，就是我们台湾的每人每年平均用电量是全球第12，现在好一点，前几年是11、10。好，现在是12名。那我们前面是哪些国家呢？除了这边列的韩国之外，好，几乎都是产油、产气或是水力发电很多的国家，好，沙烏地阿拉伯啦，哈，加拿大啦，卡达啦，哈，美国啦，哈。那我们是排名是全球第12名，也就表示说，其实我们用电量其实是蛮高的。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还要用更多，还要用更多，怎么回事了哈？其实很多国家的个人用电量都比我们少，可是经济发展比我们好很多。那不表示说经济发展就一定跟你的用电或者用能一定有关系。好，那我们几乎虽然大家看这个能源局的报告哈，说我们进口依赖度是97点多，但是我认为它这是有改过数据，因为2010年之前能源局的统计资料都是99点多的进口依赖度，然后到了2011年的时候突然就变成97点多。好，这是我们把那个烧垃圾也当做自产能源，可是这个里面有很大一部分是那种石化业的包装，它就当做自产能源，其实那是有问题的。好，基本上呢，我们还是以高耗能的产业为主了哈。而且其实我们花了很多钱去买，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我们花多少的能源去钱去买呢？大概花了10几%的 GDP 去购买这个能源。而且这个比例呢，在2008年很高掉下来之后呢，现在又逐渐的在上升哈、哦。也就是每赚7块钱有1块钱要去花钱去跟人家买。那这样子的情况可以一直持续吗？为什么不把拿出去跟人家买的钱来买我们的再生能源？那我们虽然说这个马政府常说日本在3.11之后因为进口很多的化石能源所以有赤字，错，那是因为安倍把这个费就是他们的日币贬值了哈、哦、所以进口的东西当然变贵，但是他们也不过只有刚刚超过 5% 的 GDP， 就是进口能源只有占他们 5% 的 GDP， 我们是10几了哈、哦。那基本上呢，我们的能源密集产业消耗我们台湾1/3以上的能源，那可是对我们 GDP 的贡献4%左右，4%不到。那我们花了10几%的钱去买的能源，1/3被他们用。那我们能源局很自豪说我们的能源密集度在下降，也就是说我们每创造一个单位 GDP 我们用了多少能源，这个是蓝色的，这个线逐渐在下降，没错。可是我们的政府没有告诉我们，我们的产业呢越来越多在海外生产，海外生产赚的钱也列入我们的 GDP 来算。那我们其实从哪一年开始？2011年左右就已经超过50%是海外生产。好，所以其实没有用到我们的能源呐、啊。好，那可是分母变大啦。所以我们的能源密集度在下降哈，这个不是重要的地方。哎，下一个呢？哦，我们的电力供应，刚刚其实王老师有提了哈，我们其实风加太阳能
基本上这个是比较旧2012年资料，我没有实时 update 的哈，还不到只有 0.63% 左右风加太阳能。那我们一支是以燃煤发电为主，27加上这个 IPP 的 coal， 还有这个气电共生，好，这个也是基本上都是燃煤，好，所以基本上我们除了这个煤、天然气，啊，然后就是核电是我们的发电的主要来源。那我们是谁在用呢？我们工业用了53%左右。那我后来才注意到，我们的资料里面说我们的电厂自用的电有7-8%，我发现其他国家没有，其他国家电厂自用可能1-2%就不错了，所以我们的电厂自用为什么用这么多，倒是值得大家注意的另外一个问题，是不是他把那个输配电的损耗把它列进去，这就不太清楚了。哦，怎么变掉了？哎，我的应该没掉，我应该没掉在好多，这不是我的。你接回来了。来，我自己来搞。我其实没有要讲这么多了哈，我只有前面的几个。那我们的政府呢，最近就是上个月底才出了一个新的能源预测，那是预测2026的时候，我们要比现在还要再多用23.5%的电啊。那所以一定要核四不是要运转，就是核1、2、3必须延役20年，好，不然的话呢，我们到了他说了哈，今年我们的备载就要变成只有10%，去年就只有14%，到了2023年的时候呢，我们的备载呢就会只有2%，可是他没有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有在盖火力电厂，这个火力电厂呢，我待会有个表，超过900万千瓦，超过900万千瓦，那我们核一二三呢，也不过是514万千瓦。那台电会说他要装置多少多少，他把风力啊什么都加进来，他就说啊不够哈。那另外呢，就是温室气体的减量目标，我们是2020回到2005年的排放，然后2025回到2000年。然后呢，我们在1990的时候，个人的排放是5.64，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是1990的两倍多。好，那我们2000年的排放呢，就是5.64的快两倍。好，一直到2025的时候回到2000年的排放，然后2050回到2000年的一半，也就是说大概2050我们才回到1990。那我待会跟各位比较说国际的趋势哈。那我们做了些什么？其实我们根本没有做什么哈，就叫大家关灯、随手拔插头，然后呢，种树、减碳、吃素、救地球。那目前有的呢，就是改这个 LED 了哈，我们唯一比较看得见的。然后就是鼓励大家骑脚踏车。可是我们在建筑、在交通、在很多的方面，政府可以做的，其实都没有做。那我们政府想要怎么减碳呢？现在在暗地里进行的一个叫做净煤加碳的捕捉跟封存，这个月的不知道10几号就有一个，又有一个研讨会，国际研讨会又在做这个事情。那这个是一个又耗钱又看不到是不是成功的一类计划。那我们的备载会不够吗？这是我整理的了哈。就是我们会增加了火力电厂呢，就是光是台电哈，会增加至少900万千瓦。那假如把有争议的哈，譬如说彰丰火力电厂、深澳火力电厂加进来的话，就会有1340几个万千瓦。那跟我们要退休的这核一二三比起来，是多很多。啊，那当然他说，哎，我们还有其他老旧的要退休，对，也不止。也不到这么1341了哈。那更有意思的就是说，我发现
林口火力电厂到现在它的改装还没有完成，它是在2005年的12月就通过环境影响评估，今年是几了？2015年，一个火燃煤电厂盖了10年哦，嗯，要这么久吗？我就回去查核123盖了多久，平均7到8年。嗯，我们的技术越来越好，燃煤电厂盖的要比核能电厂还要久了，故意的吗？嗯，可能哈。那后面呢，就要来跟各位谈一下，为什么我认为公民电厂是一个我们台湾必须走的趋势，而且或许是将来可能就拯救台湾一个蛮有效的途径嘛，哈，因为国际的趋势跟我们台湾的现况比起来，我们台湾都没有在做任何的事情。那这个是最近发生在印度的热浪，啊，大概死了快2300多人，啊，热到47度哎，摄氏47度嘞，大家不要认为跟我们很遥远，哎，假如大家记得88风灾的话。去找那时候的新闻，88风灾的前几天，我们台湾在闹旱灾的，对，大家要发，政府要发节水用具给大家，所以未来的天气就变得越来越难以预测。好，那马路都融掉了，像真的叫做斑马线，看起来还真像斑马这样。好，然后呢，加州现在已经连着4年是干旱。所以不准用水来浇草地咯，草地很难看，没办法，所以有的人就开始像中国在奥运的时候用那个喷漆了哈，然后草地喷成绿色，不然的话真的很难看，哭的嘛哈。这是2010年的时候，这个北加州的山的这个雪到2015年的时候变得少这么多。那最近呢也发生过，5月17到24这几天。就是他们跟过去2001到2010年比的时候，温度这几天的温度的比较，就发现阿拉斯加变得很热。好，5月23号的时候，阿拉斯加是30度哦，30度摄氏。好，那美国呢又变得突然变得很冷。好，天气的异常越来越显著了哈。那所以国际上。其实现在也在波昂在开会，每一个国家现在重要的国家很多的高峰会，气候变迁都跟能源的问题是连在一起的，而且是基本上是必须讨论的问题。好，那我就不是很详细的介绍了哈。这个开始呢是1992年的时候，地球高峰会在讨论。那正式开会是1995年，联合国的气候变化纲要公约第一次大会，然后1997年呢就签了这个京都议定书。好，那包括了这几种气体，然后只有包括了38个国家，那这38个国家的平均要比在2012年之前呢要减少5.2%的温室气体的排放。好，那2012年之后要怎么做呢？大家都没有概念，所以本来是2010年的时候。要做成一个新的议定书，但是那一年呢就大家吵吵闹闹了哈，就没有结果。所以第二年的时候呢，基本上在这个墨西哥的坎昆开会的时候呢，大家同意以后气候变迁的协商的目标是希望大家能把增温控制在不超过摄氏2度，这是跟工业革命前比。那我们现在已经差不多0.85度了，增温哈，已经是0.85度了。所以你说哎，离2度还有一段，嗯，对不起，我们是排放是越来越多了哈。那科学家的建议说，假如我们要保持在增温不超过2度呢，二氧化碳的总排放就全球哦，要在2015年呢，就是今年，要达到最高峰，看不到了哈。那2050年要比1990年少一半，那我们的目标呢？台湾的目标是2050年回到1990年，啊，跟大家好像差了蛮多的。那当然，他就有要求工业国要做多一点哈，所以他们希望2020的目标呢是在比1990要少25%到40%了哈。
那我这个就不提了了哈。那所以在丹麦哥本哈根会议没有新的议定书出来，可是呢，在2011年在南非德班呢就有一个突破，突破呢就说2015年就是今年的会议在巴黎举行了哈，要制定新的议定书，这个新的议定书要2020就生效，好，所以大家现在都在准备今年底的议定书到底各国要做哪些承诺了哈。那所以大家都做这些准备了哈。那基本上呢，多少的减量才够呢？多少的减量才够？那在去年的时候，前年的 IPCC 的就说，好，我们假如要稳定气候变迁在2度之内，我们总共能排放多少二氧化碳呢？大概只有3兆公吨。我们现在已经排了多少呢？2兆公吨了，所以我们还有1兆嘛？一兆会用多久呢？我们现在每年排放300多亿公吨，算一算啊，除一除，大概只有30年。只剩30年哦。我们照我们现在速度，所以大概30年，就至少在2055到2070，所谓的碳中和，碳中性呢，就是你所有的排放就要所有都可以吸收，不然的话我们达不到这个标准。这是增温2度哦。好，那所以有很多的组织，譬如说这是Guardian 这个报纸就开始推动，我们化石燃料呢不能再用了，很多要留在地里不能使用了。好，洛克菲勒 Foundation， 洛克菲勒就是以前的美国的Monopoly 的 Standard Oil Company 的这个创办人，他的子女的 Foundation， 不，他子女呢现在都已经把他的投资逐渐从化石能源的产业移走了，不再投资化石产业，好，所以这是一个国际的趋势，将来这个会越来越严格，好，那基本上呢，到底2度C 的这个标准好不好呢？很多小岛国家跟极低度开发的国家呢，在几年前就一直要求联合国要重新评估到底这个2度这个是安不安全。那这个报告呢，这个月其实刚刚才发表，6月才出来啊。他们说这个2度呢是一个不是一个超过保在里面就安全的一个标准。对不起，在2度的时候还是有很多的问题，所以他们其实这个小组呢就建议要考虑1.5度，考虑1.5度了哈。建议目前的路径要控制，可以让这个1.5度的可能性存在哈。基本上呢，所以呢，就是在2050年的减量目标里面，要把这个可能1.5度的这个路径也要纳入里头。好，好，那之后呢，那所以现在各国呢，不只是在提2020的目标，因为新的议定书2020才会生效，所以是2020之后的目标。所以现在各国都在其实很多国家都在讨论他的各国愿意提供的这个贡献，就是减量目标了哈，所以简称叫 INDC。 好， INDC 目前呢只有10个国家交了哈，全球快200个国家。好，那这几个国家占全球31%的排放。好，那好，那基本上呢他们是这样子的了哈。我这边简单的做了个整理，这是京都议定书的目标，2012年他们要达到什么样的，跟1990年比。然后呢，这是各国以前做的2020的目标，2020的目标呢我没有挂号的呢都是以1990做基准。好，所以澳洲呢是减量是5%到25%，可是他用2000年做基准。好，然后呢欧盟是做的比较好的，是20%到30%，不过后来还是决定在20%了哈，他已经达到了，差一点点，他已经是19%了。然后呢，2030年的目标呢就是减40%。好，那美国呢是说他在以2005年做目标，14%到25%为他的减量的目标，然后提出来的 INDC 呢是26%到28%。其实大家假如比较的话，你就发现其实在第一次签这个京都议定书的时候，这个目标其实是蛮当时他们认为很多，其实现在看起来不够。好，
那所以2012到2020的时候，其实目标这个减量是增加的幅度蛮大的，然后到2030的幅度是更大的，幅度是更大的。那所以其实国际的趋势是气候变迁的问题是越来越严重，那我们台湾目前政府的政策是基本上是没有什么行动啊，可以这样说，是没有什么行动，还是寄望在传统的化石能源跟核电，这是跟国际的趋势是完全背道而驰。虽然我们不是国际气候协商的一份子，但是这些国际公约为了防止这个大便车的这些行为，基本上都是用经济制裁，所以一旦国际的约定好了，我们不去遵守的话，我们就会受到经济制裁。那我们又是以出口为导向的国家，所以假如我们的全民电厂可以做起来，可以让台电越来越式微，我们逼迫着政府这个电力变成更多更多的自主能源的话，这个或许是我们台湾唯一的出路。谢谢。谢谢徐光荣老师，也请徐光荣老师先留步哈。那我们接下来就是进行那个 Q&A 时间，所以就请孔龙、芬兰，然后还有王淑发老师，就再重新回到我位置上。好，好，我们开放那个现场提问。我们刚才一路上哈，从德国的经验哈的公民电厂的发展，然后到看到这个台湾的这个困境，那在场的朋友们有没有想要提问的？都没有吗？好，介绍一下你自己，然后就。请教一下芬兰老师，就是您刚刚有提到说那个影片里面有介绍说那个EWS 公司他们是有办法把他们自己的电就是输到最远到汉堡那个地方，我想要知道在实务经验上他们是怎么样去办到这件事情。谢谢。所以问题是他们发电然后给另外一个城市吗？一个不可思议的事情是在德国电网是公开的，然后